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新年恭喜，好发财，这阿嫂等下啦，谢谢谢谢。边走边向大家拜个早年，当然也没忘了把自己手中的红包送出去。就要过年了，新北市议员张景豪第一站是来到了社后地区的金融市场送春联、发送红包袋。过年就快要到了，不少的民众是开始采买年货，看到民意代表来发春联，也专程跑过来索取。议员来，刚才欢迎你，伊来咧发，有啊，拄啊客我就甲客啦，这迄阮里长带来啊，阮拢会客来甲。我们来金融市场这边发春联跟红包袋，其实民众都蛮热情的，然后也相当的给我们年轻的民意代表一个温暖，那其实蛮窝心的。发给摊商祝生意兴隆，民众祝福新年快乐。沿路走，沿路发现不少买菜的婆婆妈妈来索取。今年除了红包袋，议员张景豪特地准备好几千份的扭转乾坤春联大方送，并且赶在过年前跑市场拜年送春联。过年到了，那景豪有特地准备了一些春联，还有我们的红包袋。那这个是想要扭转乾坤，所以我们今年的吉祥话是希望扭转过去疫情的一年，摆脱去年。那今年希望可以国泰民安、风调雨顺，然后祝我们汐止的广大的民众们除了身体健康以外大家都能过得很好。包括金融市场、中厚市场、例假日跑中正市场等等，不停地发送手里的红包袋，春联也送不停，也让市场飘散浓浓的年味。谢晨慧琳，汐止采访报道。